家好，我是小晕，这是一个专门分享生活知识和个人经验的频道。最近和已经离开荷兰回到自己国家的朋友聊天的时候，都会被他们问到这个问题，就是我们今后有什么打算，就是疫情过后我们有什么打算，是继续留在荷兰还是回马来西亚。所以今天就做一个聊聊天的视频 Chat with me， 有关于这一个话题。这2-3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我们都是居家工作，我们也没有出国旅游，人们的心态多多少少是会被影响的，最少我的心态是有被影响到的。那首先还是有很多人选择留在荷兰，我们没有小孩，我们留在荷兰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的工作，相信大家也有听说过欧洲工作福利好这件事，对吧？以我的亲身体验，我可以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，确实是如此。在荷兰企业工作，年假最少是20天，有些企业甚至给超过40天的年假，再加上周末，一年就是最少有1个月的时间是可以去度假的，而且这些都是带薪假期哦。对于我来说啦，最重要的就是 work-life balance， 就是工作生活平衡。在荷兰企业工作，下班之后你是可以完全不需要回复公司信息的。如果你的老板在下班之后打电话给你，你是可以不用接的，下班之后就不联系了。这里的加班概率也比较低。当然还是有很多工作狂，我有很多同事，他们在半夜2-3点还在回复信息，这完全看自己的个人意愿。如果你不是工作狂，你也不会被视为异类，也不会得到不一样的待遇，没有这件事情哦。有一种假期在亚洲应该会比较罕见，我甚至不知道它是否在亚洲存在，知道的朋友可以在评论区里告诉我。在这里不是什么稀奇的东西，就是停薪留职 Sabbatical Leave。 在这里如果你想要给自己放一个很长的假期，像是1年或者是半年以上，你是可以向你的老板申请 Sabbatical Leave。 一般这种申请都不会被拒绝，除非你的离开会影响到公司的正常运作，不然就没有被拒绝的理由。但是当你的假期结束之后回来工作，你可能回不到你之前的职位，因为公司是有权利把你转到其他部门的。我有几个同事申请 Sabbatical Leave 去做他们想做的事情，像是旅游、上课、休息，做什么都好，就是不工作。另外我觉得欧洲的工作文化对于女性来说是比较友善的，很多妈妈们都可以选择 work part-time， 就是每个星期只工作3到4天，大概28到30个小时左右，这样他们就会有更多的时间去陪伴他们的小孩，和小孩一起成长。而且这里的生育福利也不错，产假爸爸和妈妈都有，当然妈妈的产假比较长，妈妈的产假是16个星期，爸爸的是在小孩出生之后可以获得1个星期的爸爸假期，这一些都是带薪假期。还有一个好消息，就是从8月2日开始，所有的荷兰父母都可以在小孩出生后的第1年获得9个星期的带薪育儿假，这是荷兰新的政策，才刚刚开始没有多久，就是几天前才实行的。然后这里的父母每3个月都可以获得250到350欧元的小孩津贴，还有的就是每个月还可以得到托儿所津贴。我们没有小孩，但是我问了有小孩的朋友，我问他在荷兰养小孩难吗？因为我有一个刻板印象，是我一直都觉得养小孩的压力非常大，然后他告诉我在荷兰养小孩其实是非常非常容易，即便是一份普通的薪水也可以养活1个老婆3个小孩。我听了之后很 shock， 因为我一直都认为一份普通的薪水是养不活1个老婆和3个小孩的。然后他解释给我听说，在荷兰你赚的越少，你得到的补助就越多，像是小孩的一些教育和课外活动是可以得到政府的补助或者是全免。所以在荷兰养小孩的经济压力其实不大，反而是教育小孩和时间管理上的压力比较大。但是他也慎重地告诉我说，一份普通的薪水养活1个老婆3个小孩是过着非常基本的生活，就是 basic life， 不是那一种说暑假我要到哪里哪里去旅游，或者是这个周末我要干些什么，完全没有这种事情，就是很基本的生活。
我个人喜欢这里比较独特的文化，就是他们喜欢夸赞别人，但是他们也非常的直接，这也是我每次在我视频里所说的，荷兰人非常直接，而且他们夸赞别人的方式不是敷衍你的那一种，他们不会只说 You are beautiful today， 他们会看得比较仔细，他们会说你买了新的耳环对吗？你今天的耳环很漂亮，我喜欢，就是夸得非常入人心的那一种。我长期在这种环境下生活，我感觉就是我也变得比较直接，也非常喜欢去夸赞别人。还有我喜欢的就是这里的人不在乎别人的生活，无论你是来自哪一个国家，基本上没有人在 care 你在干嘛，不管是你的邻居、朋友还是同事，大家都不太会去攀比谁买了新的房子、新的车、新的奢侈品，或者是去了哪里旅游。这样的生活对于我来说是比较轻松自在的。你说住在欧洲国家就没有不好的地方吗？当然有了，我们住在二元对立的世界，怎么可能只有好没有不好的呢？在这里不好的地方还真的不少，就像在这里的工资虽然比较高，但是这里的生活成本也真的高。比如说刚刚毕业的留学生，他们一开始的工资可能就在2200欧元到3000欧元左右，扣完税之后得到的大概就是1900欧元到2400欧元左右，但是这同时还要租房，租房的话如果是合租，就只是一间房间，房租的预算就大概是500到600欧元左右。如果是自己独住的话，基本租金就是在1000欧元以上了。如果想要找一个比较好的地方，就好像 studio， 你还要有工资和劳动合同证明，在这里出门吃一餐就要花上30到50欧元，这还不包括生活上的琐碎杂支，还有平时出门的车费。在这里我最常用的就是自行车。整体来说，我觉得这里的生活成本是比较高的。欧洲的工作文化对于女性来说有它好的地方，也有它不好的地方。不好的地方就是职场上的天花板，这不单只是对于外来的女性哦，其实对于本地的女性也是一样的，她们也是要面对到这种问题。尤其是在这里大部分的女性她们都是 work part time， 所以对于女性来说，要在一个企业里不断的往上爬是有一定的难度的。这里的工作和生活节奏比较慢这件事情不一定是坏事，因为有些人就喜欢比较慢节奏的生活，但是对于很多亚洲人来说，会比较喜欢节奏快一点的生活，因为在这里的生活就像皇上不急急死太监，什么东西都要等。这里的工作时间是 flexible 的，就是 first in first out last in last out， 就是早开始早结束，迟开始迟结束。这有它的好也有它的不好。它不好的地方在于，如果你正在赶报告，需要其他同事的资料才能完成工作，但是你的同事在下午4点就已经下班了，你5点才发现你需要他的资料，你是得不到任何信息的，你唯有等到第2天才能完成报告。这里有一点我要补充的是，欧洲的所得税率也相当的高，像在荷兰，年收入低于69397欧元的需要交 37.07% 的所得税，年收入高于69397欧元的则需要交 49.5% 的所得税。这也是高福利的其中一个代价，就是交的税也比较多。不管我们是在工作还是生活，不是乐观就可以解决一切的问题。我们每个月还是要缴账单，要赶报告，要处理各种柴米油盐的事情等等。但是这就是我们工作和生活的一部分，对吧？不管我们是在哪个国家工作和生活，我们都可以找到很多令我们不满意的东西。如果我们一直都在抱怨，控诉这世界很不公平，不断的埋怨生活，埋怨工作，埋怨同事，这种心态对事情没有任何帮助。就像罗曼·罗兰所说的，这世界上只有一种英雄主义，那就是在认清生活的真相后依然热爱生活。我和我先生都希望可以实现旅居生活，就是可以很常回马来西亚，毕竟我的家人都在马来西亚，同时也可以很常回来这里生活，毕竟我先生的家人就在这里生活。这种生活方式是比较
适合我们的，至少我们是这样认为啦。你们呢？你们心中的理想生活和工作是什么样子的？欢迎你们在评论区里和我分享。好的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我是每周与你分享生活知识的小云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给这个视频点赞、留言、分享、转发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